著名武打明星刘家辉，由于形象硬派，又长了一张棱角分明的脸，在上世纪90年代常常在武侠片中出演恶形恶相的功夫反派，曾为观众奉献过不少经典打戏。日前，刘家辉迎来64岁生日，欧阳震华等多名圈中好友前来为他祝寿。当刘家辉被问到是否觉得自己是今天最靓的仔时，立即摆出多个可爱表情，现场气氛十分欢乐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